饼圆圆，鱼团圆，广东爱煲汤，湖南臭豆腐吃的香，阿拉上海小汤包，俺们家的猪温粉条，东酸西辣的味道，咱们比美的吃法，四川涮的捞的鸳鸯火锅像八卦，八大菜装满酸甜红苦辣，柴米油盐酱酱醋茶，吃中餐说中国话，爱中国的好文化，爱吃中国。